有个居士问了这么一个问题，他说这个解戒章啊，解戒章是干什么用的，还有一个这个玄奇章，这两个章子的用途啊，这两个章子呢，这个大家看清楚，它叫玄奇，大家经常看到的是太极啊，太极，这个玄奇中央一点黄，在佛法里面叫黄中，又叫中黄一窍啊，又叫心中仙，一点真意啊，我们真意属于真土，所以说这个中间是代表着万法归宗，归而为一，归入自己的心中仙，然后由这个心即心是佛，那么这个是把宇宙能量变成由耗散胎变成凝聚胎的一个全息浮图，这里面的红色代表你的心，绿色代表你的肝，代表你的德，代表慈悲啊，说我们心要有菩提心，还要有大悲心，大悲周遍度乳母众生，那么红的心是代表着一种积极向上啊，那么代表我们的心阳，心阳神啊，说是有了这一点菩提心，有了这一点大悲心，然后把它这个甘露凝聚在自己的真土里面，把自己的心神这个心愿力凝聚在自己的真土里面，就变成你的极乐净土，你就可以去度众生了。所以是我们修炼者要把耗散结构变成凝聚态结构，那么耗散结构会使我们生老病死，是衰老去痛苦啊，去衰败去死亡，但是凝聚态结构使我们走返还之道，由老人变成青年人，青年人变成童子，童子身变成永生不死之身啊，那就是不生不灭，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凝聚态的一个全息浮图，那么你佩戴它以后可以使天地宇宙上下前后左右十方的能量凝聚在你的心中心的黄庭一点真里面去啊，那个是你将来莲花要开花的地方，因为你有真土有真信，你才可以有真的果实成就啊，所以这个它的作用力是很大的，你带着它整个的可以连通天地，把能量向自己的体内凝聚啊，那么它具备这个作用。这个章呢，大家会看到里面有一个透明的六合体，这透明的六合体里面有五个彩色光球，中央一点黄，上面是紫色，下面是红色，左面是这个青色，右面是白色，那这代表着你体内的五方佛光，代表着你的天，这个金木水火土地水火风空五行能量，说是都要把它聚在自己的心里面，归到心中心的那个黄庭点上去，中黄一点啊，中空的一点里面去，说是那么这个就放成了一个无量的虚空蓝光，最后所有的成了以后就是无云蓝天色，无云蓝天色，那你就归入真空，把所有的好的坏的善的恶的都化成佛光。那这个还有一个什么作用呢，就是咱们现在修炼啊，这个是处在一个污浊恶世，邪魔多正法少的时代，大部分人都被邪魔所害，伤了你的神，伤了你的身啊，被邪灵所左右，所以这个本身上面解了戒，什么叫解戒，就是上下左右前后解戒，解戒的印在你的心中心里面的黄庭一点，你的月亮宫它印在那个地方，所以说你一旦的这个浮图这个章子被开光以后，被解戒以后，在你的身体里面就激活了你中黄一点的六合解戒，那么你好像你自己整个人就装在一个盒子里，装在一个房子里，外面的邪灵它就不再能够侵扰你了，谁要侵扰你它就被中黄一点真空全部化成光明了，说是那些邪灵看到他会唰唰的纷纷跑掉，说这个叫六合解戒章，六合解戒章，
那这两样法宝可以同时佩戴，也可以只佩戴其中之一。你要想这个体内能量足一点，就像手机你要充电足一点，你就戴那个玄机扎。那你说怕邪灵干扰你，你就戴这个六合解戒扎。哎，它的这个作用力是相当惊人的。很多你们台湾称为卡音的人啊，我这个用一杯水把他那个卡他的那个邪灵给请出来，然后再给他一个解戒章一带，瞬间十几年二十几年的病刷就没了，啊，刷就没了，从此再也没东西卡他了，啊，所以这个大家要借助这些有法力的这个全息浮屠去保护自己，去叫事倍功半的修炼，那就可以快速成就。